腰杆出来。你就要找你腰杆吗？你昨天不是在用吗？对啊。它就这样消失了。对啊。你家也是有养猫吗？可能有看不见的猫。哦。啊，我找到了，在我的枕头下。什么鬼？为什么？我不知道。真的有猫吧？哦。你该不会就是那只猫吧？我要揍人了。瞄一下，瞄一下。不要。大家都奇形怪状、五颜六色的，这是什么类型的游戏啊？这是什么？大家觉得这是什么类型的游戏？这是 RPG， 这是靠赛游戏。你们的评价差好多。算了，你想想，我昨天那不赛吗？那个长毛搓一下，我长毛爆掉、欸，你就衰啊！你现在用什么职业？樵夫。他现在樵夫。哦、这样我们就可以证明一下，到底是樵夫真的很夸张，还是没有打？我觉得如果你今天没有办法打得很顺利的话，那我们就知道是谁的问题了。没有，今天还是早点最好。想逃啊！一个都别想跑。哎，明天还要上班。不要做了啦！直接叫你离职。不要做了啦。前几天还是你没工作了哦。哎、欸，你不是昨天也放假吗？为什么你今天？我昨天没放假。哦，没有啊，你不是啊？那天你不是休两天吗？然后第二天进去、哦啊，然后你还说，哎、欸，你为什么今天一整天在这？你不是昨天也放假吗？我真的以为你不干了耶。看那经验都看得超么少哎、欸。二。你看那物品啊，物品是什么？手斧。你要帮龙尾赚这个吗？不要。那你就拿赏金啊。换你了，你的意见非常重要。我吗？是，也还好啦。我不用啊。我只是客套话，读一下啊。我看，开始。耶、yeah ，六块。我对你太失望了。怎样啦？怎样？六块还不是要给你的？我不是啊，我今天不是捕食了，可以不用给我了。我今天不是主动鼓掌了。Oh, 我要买鞋子穿吗？你已经长大了，自己可以决定你自己的事了。那我要戴帽子。那人你会进来吗？会啊，左边那个。那我就要打架喽。打啊打啊。你看一下你的才能，决定要服好不好？才能，你。不知道为什么，就觉得乔夫真的长得特别弱智。安安，哇，你很会 P 哦！这我有了，早说不要买。可以给别人用啊，你很自私哎、欸！早知道刚就买鞋子了，酒馆。哦，没有，哦，这是那个、哦，完蛋喽，我头要被打破喽！天，晕眩。看来你就是要死到那边啊！这只能一个人打、喔，哦，真的假的？他们一等的、欸，对啊！我靠！我靠！你的头被打破，他拿笛子砸你的头、欸，哎！他拿板片的，哇塞！笑死我了！哈可怜，气到可怜，好惨哦、喔！哦，你自己爬起来啊！你已经长大了，跌倒要自己爬起来。看废物，废物啊！扶他扶他，你可以扶吗？哎、欸，你今天不能扶嘞。今天还是别扶好了。你今天扶不起来，扶他不好吗？不是很好。你可以。搓蜜蜂，他干你啊嘞！啊，我不知道，死没了，没有这一天啊！嗨，我全亡了，干你啊！还好刚那本书没卖，自己爬起来吧。我喽，先来恢复体力。
你要用帐篷吗？啊，没有，我是我本人。好，靠腰，靠腰。你要一打三哦。真是。操！你是头锤他还是你用钉锤啊？看起来像头锤。看你手上拿的是干嘛？装饰为何用？有火焰风暴。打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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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干嘛啦干嘛啦？不是啊，我血比较少哦。打他打他！谢谢你哦，谢谢你哦。打我打我！嘿嘿嘿，让我把他们烧死！行行行行行。哦。直接一个人打死。哦哦哦！我靠我靠！哦哦哦！我们血太平均了吧？我吧，哼，装啊装啊，快装快装！嘿嘿，哎，那你就可以很少嘞。对啊，有点打击耶，哇塞！期待他等一下碎裂的那一瞬间，不能只有我碎掉。我拿火把，我看一下，我笨哦，天哪！哦哦哦哦哦！揍死他们！哎、欸、哎、欸，这是什么？哦、oh, ，很少六哦，你可以杀掉那个狼哎、欸。你如果真的没有成功，哎、欸，为什么？为什么是三？我要去烧尸啊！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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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完蛋啦！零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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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扛住你扛住！吓死我了吓死我了！然后出去冰冻伤害一点。哦，再见。哎，不对吧？啊，没有，这回合是我的，所以你不会有冰冻伤害，我会有。还好还好还好。哎。再打一个，没有啦，我们来这里扎个营好了。行啦，我们进去打个再出来，还可以，还可以再睡一轮。嗯，出不出得来又是另外一回事。可以啦，那又是另外一个故事。不会啦。哎、欸，他们都一直扰乱哎。对啊。对啊，啊我怎么没有发动？吹啥？小蜜蜂吗？行啊！嗡嗡嗡！下面有个地层。哪里？哦、oh, ，那我现在冥想歌。行，那我直接上。Hello， 我还没休息耶。你可以啦。干你！你可以啦，你樵夫哎、欸，你喝这个是是，你喝这个，给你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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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大口喝，喝水，谢谢大家，好喝，回甘这样先泡，可以，哇，有妖精哎、欸，这个你也可以、啊，没有，我只说有妖精，我第一次看到嘛，啊、哦，是那个意思哦，是啊，怎么了吗？你们他妈的，没有啊，哦。就你那个意思啊，没有没有别的意思。嗯，没有，我什么都没讲啊，怎么了吧？哦。我手肘我受伤。为什么受伤的总是我？